用刀刺了进去，发现可行后便开始不断的往开凿，只要挖开一个小洞，就有办法从外边开门。凿累了就先休息一下，喝点水。这时才发现水龙头不出水，冰箱里也只有一些快吃完的果酱，没吃没喝，只能赶快逃出去了。倪叔回到门口继续干活，6个半小时后终于挖通了木板，却在此刻发现这个门是 PRC 制造，背面还藏着一块厚厚的钢板。这对没有工具的倪叔来说，大门逃生是彻底没戏了。倪叔尝试着用对讲机呼唤同伴，但对面没有任何声音传来。饥饿的他只能用饼干蘸着鱼子酱吃，高档的食材只需要简单的配料即可。从倪叔的表情来看，似乎还不错。第二天一大早被一阵直升机螺旋桨的声音吵醒，倪叔以为是同伴来救自己了，结果对方只是路过。而失去控制后的空调一直处在炙热状态，此刻的豪宅温度已经达到30多度，而且还在继续上涨。汗流浃背的倪叔用屋子里的池水洗了把脸，接着又尝试了最后一次呼唤，但依旧没有任何回应。